些事儿你都想清楚了吗？这一次又一次的，你觉得本官是你什么人呢？我不会那么禽兽吧？陆廷尉这个人不太正常，似乎哭，他一下让我哭，我便会心疼。一下让我停，闭嘴！你敢？你看我敢不敢？梦中缘，命中劫，这是你应承受的诛心之痛。夜深五更，保重身体。在梦里，你们错失情缘，贴身之物，不妥吧？廷尉查案，事无巨细。丑狗。而这梦外呢？你们本该圆满。查出什么了？小娘子身材极佳，定能生个大胖小子。你却又惹他留了太多颜面。陆时宴，他想给你生孩子，你还想酿成恶果？可有治愈的办法？我可不想被他牵绊。我和他姻缘，孽缘吧。沈真，怕是你这一辈子都在泪水中度过。这么看来，真的一辈子供着他了。你要是让我委屈，心里难受。拿住我的宝贝，我可是会哭的。真是天作一对呀，郎才女貌。沈真，你这张嘴脸我记清楚了。怎么了？是不会画吗？不是。陆小葵加油。你可以的，陆小葵加油。激发你的热情，